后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云林一间国中，有一个学生竟然把洗便所的清洁剂甲倒入去这个营养午餐的汤内底，结果害一个老师甲9个学生啉汤啉咧，出现着胃胃头晕、不度反烧的症状。学校是赶紧叫救护车，甲10个师生送病院来治疗。加在无真要紧，拢已经出院了。警方嘛来介入。一开始，这个学生无承认，是伊的父母帮忙苦劝，学生才来承认讲是伊做的。犯案的动机只是单纯好耍恶作剧。学校讲会加强来辅导。犯案的学生目前生离的厝线顶学习，来接受着后续的调查。救护车赶紧驶入去云林县这间国中的校园，因为有一个老师甲9个学生伫食豆的时啉到这汤汤，这汤汤内底互人染这款便所的清洁剂。是当下呢，我们老师就发觉到了，因为同学在讲说怎么汤有一个怪味道，那老师也跑过去测试了一下。校方讲，当时班上就学生发现讲，这中昼肠的汤有怪味，因为老师甲9个学生已经啉一撮汤去啊。其中6个人会变白头会戆，不断咧烧烧，赶紧通报教育处。校方嘛赶紧拍119，请救护车将这师生送到2间病院去治疗。他其实也是不承认的。那在后来经过家长的一个沟通以后，那劝导以后，那孩子他也承认，应该是一个调皮捣蛋啦，他应该是没有恶意的。校方通报了后，警方嘛到校园调查，发现讲将这个便所的清洁剂倒入中昼肠的汤桶的是一个学生，动机是恶作剧。做出这款代志，将依照规定来处罚，并且先伫厝内线顶上课。有啉汤的10个师生，回检查拢正常，大部分是胃肠过敏，人无爽快尔，已经出院转去啊。Hello， 我是庄宇杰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